连假就这样到香港这样玩一日行程加美食总整理，跟着我一天吃遍香港必吃的美食吧。最后再来看个浪漫的邮轮夜景。第一站当然就是不能错过的 Bag House， 是超人气的香港蛋挞哦。我跟你们说，那个外皮真的很酥脆，馅料还会爆浆。第二站来到长津机场，海鲜煎包每颗大颗又真的好嫩哦，底部还有脆脆的口感呢，咬下去鲜美汤汁直接爆出来，超级幸福，馅料真的很饱满。第三站来到鼎鼎有名的南方园，跟你们说必点它的西多士，流心又热热的，超好吃。还有他们家的泡面早午餐真的料多又很丰富哦，你们一定要来南方园试试。第四站是必逛的纪念品店，你们一定要记得把香港特色的伴手礼等等的都给它带回家。而且偷偷跟你们说，我觉得这里比较便宜。最后的最后，怎么能少了这个呢？拜托你们一定要来这个行程呢，可以边逛邮轮边看夜景，还有很多饮料零食随便吃，还有专业的美照无限拍，超漂亮。今天这些就是香港一日吃喝的玩乐攻略，下次记得来香港就这样子玩吧。我是七七，我是安少爷，我们下次见。